大家好，欢迎收看凤凰每周快讯。首先来关注今天的头条新闻。美国总统特朗普17号指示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研究是否考虑将上市公司披露财报的频率由每季度减至半年度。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当天回应称，正在研究相关要求。更多的新闻内容，请留意晚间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欢迎回来。总统特朗普17号再次警告土耳其，如果不释放牧师布伦森，美国不会罢休。另一方面，土耳其法院维持牧师布伦森的软禁令，市场关注美国会扩大对土耳其的经济制裁，触发土耳其里拉汇价再次崩跌。目前里拉的汇价跌至大约6里拉对1美元的关口，跌幅近 5%， 而早段跌幅更达到 7%。 卡塔尔日前承诺向土耳其一系列经济项目投资合共150亿美元，刺激里拉汇价一度大幅反弹。不过分析认为，土耳其短期内难以缓解庞大外债和高通胀等问题，里拉汇价仍然会继续承压。总统特朗普17号突然在社交网站 Twitter 上宣布，已取消原定在11月举行的退伍军人节阅兵，原因是价格高得离谱。特朗普指责华盛顿内有人故意抬高阅兵的开支预算，目前举行阅兵的成本太高昂，因此决定取消今年的阅兵。但他可能会在明年当价格下降后再举行阅兵。不过他没有详细说明到底要怎么样压低成本。特朗普又表示，在今年11月，他将不会到安德鲁斯空军基地，改而在11月11号到法国巴黎出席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100周年的纪念活动。国防部长马蒂斯周五抵达哥伦比亚展开访问，他乘坐飞机前往当地期间回应记者提问，对于有报道指初步估计退伍军人节阅兵约花费9200万美元，是白宫本来预算开支的3倍多，他表示并不知情。马蒂斯又拒绝评论是否会接受这个开支数目。另外，他谈到在阿富汗10月大选之前，塔利班可能会加紧发动袭击，不过获西方支持的阿富汗防务不会垮掉。较早前他到访智利时，与智利防长签署协议，同意加强美智两国合作，打击网络威胁。他指协议是认同网络威胁对所有民主国家的影响，并决议要一同应对。对于全美近350家报章联合发表社论或评论文章，反击特朗普的反媒体言论，特朗普发 Twitter 回应称，讽刺发起行动的波士顿环球报被多次转卖，现在又因新闻自由与其他报章产生对立。特朗普并在推文中说，自己最希望的就是美国有真正的新闻自由。他说，媒体有随意报道的自由，然而当中大部分内容都是假新闻，是为了达成政治目的或仅仅是想伤害别人。特朗普入主白宫后，一直与媒体关系紧张，他多次批评主流媒体发布假新闻是美国人民的公敌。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欢迎回来。接下来一起来关心全美各大平面媒体的新闻消息。特斯拉首席执行官埃隆·马斯克周五在接受《纽约时报》的采访中表示，希望能有胜任者接替自己的工作。马斯克将自己的过去的一年描述为极度痛苦和职业生涯中最困难、最痛苦的一年。他承认自己疲惫不堪，朋友们为他的健康担心，并称自己需要依赖安眠药睡觉。采访播出后，特斯拉的股价周五暴跌9%，跌破306美元，市值暴跌46亿美元。
此外，马斯克也否认自己上周关于考虑以每股420美元将特斯拉私有化的推文是在吸食大麻的影响下发出的。本周一，马斯克对外公开称，他私有化特斯拉的计划已经得到了投资者的支持，还称为这项计划准备了820亿美元的融资担保。但是，马斯克没有提供任何证据来支撑他的融资计划。俄克拉荷马州一所高中昨天发生校园刺伤案，一名14岁男生使用利器反复刺向另一名14岁女生，被刺女生送往医院后情况稳定，伤人男生已被逮捕，救护直升机以及救护车都赶往现场，对被刺女生进行施救，女生被送上直升机后便立即送往医院，目前情况稳定。警方表示，事发当时学校在举办全校集会，刺人男生突然起立对女生实施，用利器来回刺了6-7次。警方表示，目前凶手的行凶动机还在调查当中。校方代表说，学校对事件表示震惊，称这并不是一起源于长期不和的事件，对于事件的起因，学校也毫无头绪。纽约大学医学院宣布，将为在校生和未来学生承担每年55,018美元的学费，没有任何条件。纽约大学这份公告是在医学教育费用激增的情况下发布的。根据美国医学院协会的数据，在2017级的学生中，大约72%的医学生毕业时，债务的中位数为18万美元。纽约大学医学院院长罗伯特·格罗斯曼表示，这一决定是为了解决有抱负的医学院学生的债务负担。校方表示，医学院目前已经募集到了4.5亿美元的捐款，预计还将再募集1.5亿美元的捐款，来覆盖今年入学的92名医学博士项目、一年级医学生和350名已经就读数年的医学院学生的学费，而已经支付了今年学费的学生将得到学校的全额学费退费。总统特朗普表示，他希望联邦政府起诉制造阿片类药物的制药公司，这是他制止药物成瘾蔓延行动的一部分。目前销售阿片类止痛药的普渡制药和强生公司等制药商面临着各州、市、县、美洲原住民部落和工会提起的数百起诉讼，因为药物成瘾仍在快速蔓延。美国疾病控制和预防中心的初步估计表明，去年有近72,000名美国人死于阿片类药物服用过量，这一数字多年来一直在上升。特朗普还要求司法部处理来自中国的合成阿片类药物的流入，这些药物在美国用药过量死亡中发挥着越来越大的作用，因为很多滥用者经常从处方药转为非法获得的海外化合物。一个环保组织报告说，他们在43个含有成熟燕麦的产品样品中发现了一种可能与癌症有关的除草剂成分草甘膦。这些燕麦产品中还有一些属于儿童食品。测试发现，有75%的产品中的草甘膦含量高于所认定的儿童安全标准。此外，在1/3的有机燕麦产品中也发现了草甘膦，而有机产品通常被认为是不含农药残留物成分的。报告补充说，这项研究测试了10个品牌的含燕麦产品，经过检测发现许多受欢迎的燕麦产品的草甘膦含量均高于安全标准。根据其公布的问题产品清单，包括桂格燕麦等产品均在列。该清单发布后，桂格向媒体发布了一份声明，并澄清说，该公司在加工过程中没有添加任何化学物质。以上就是今天快讯的全部内容，详细的新闻请继续收看晚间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如果您想关注更多的每周资讯，欢迎加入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 PSTVUS 进行订阅。感谢收看，下期再见。